好，江医师，我们看到香港已经发生了社区感染的案例，所以现在看起来香港的这一个风险再度拉高。对啊，他们去怪说那个化粪池的问题哈，他讲的是纯水湾的哈，那纯水湾就是这个管子，我给他弄一段弯管，那他靠着低位，那水就不可能跑掉，那水就可以把气封住，这叫纯水湾。我跟你讲啊，在台湾哦，问题绝对不止这个了。在香港也是一样的，我们在检查房子的时候都好笑，你知道吗？你看过那个冷气管的排水管直接接到粪管？哦，好好，施工品质，这是施工品质的问题了。对，这种东西在台湾屡见不鲜，然后管道间的管子啊不填缝，就是塞个管子旁边都是缝，那我什么气都跑来跑去了哈。那好，那当然很多人怀疑说我们这个病毒并没有进入空气传染，那其实没有空气传染。大陆一直讲这个所谓的气凝胶，所谓的气溶胶的问题哦。那你看，2019年 Genova 那个Aerosol Science 就是说气凝科学这个杂志，它就有用我们的 A 型流感的病毒，然后用气凝胶来弄，然后看它可以散布多远。它得到一个动力学的一个研究出来。哦，那这个东西在国外大概都有人研究过。那台湾的最主要的问题，我相信跟香港也是一样了。我们的很多管道没有逆止阀了。什么叫逆止阀？逆止阀就让我们的空气只能单方向行走，所以你在走在气道里面，不管是气溶胶还是空气，它只能单方向走。因为你看看这个东西上面有个盖子，你反方向压过来，这个盖子就把盖子盖住了。就把这个洞盖住了。那只有另某一个方向过来，这个气才会出得去。那没有你家里这个观众朋友要知道，你家里的管道有没有装的逆止阀？很简单。你看看你们家有没有经验，就是楼上楼下在抽烟，你家闻得到烟味？哎，很多人家里都会这样。就代表只有两个可能嘛，你人家在抽烟，你闻到烟味，这一旦抽的烟就排到管道间嘛，为什么跑到你家去？就是因为你家的管道没有逆止阀嘛，或者是你的管道都没有填缝嘛。对，这个在我在看房子里面80-90%这个问题。好，那你回到讲气凝胶这个问题啊，其实所以很多房子的那个社区管委会，他会说拜托这个住户当中不要在厕所抽烟，然后会影响到楼上楼下其他邻居。是，如果有发生这种状况的，都是你讲的这个施工的建物本身它的偷工减料，或者逆止阀没有做。对，好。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，其实看起来哈，就是说病毒你要直接让它飞到空气中是有困难，可是你给它动力就不见得困难。什么叫给它动力？你知道吗？比如说当初有人提过说，你冲马桶，那冲马桶造成病毒在浴室里面变成气凝胶状态存在，这个大概也有很多研究证实过。可是后来发现说，比较大的颗粒没办法，像细菌没办法，因为有人做过研究说，细菌在马桶里面要给它弄成气凝胶好像有困难，跟细菌可能分子量太大了，或者这个子太大太重了，所以没办法维持在这个悬浮的状态。那当然之前我们也有发现，在医院里面容易产生气凝胶的状态，比如说你那个呼吸器的蒸汽的部分，它一直嘣嘣清，那这个东西也会赋予你这个小的颗粒浮上去的一个动力。那这一次，我个人也怀疑说，像他煮火锅19个人，到现在11个人确诊，对，这个感染率其实是比以前我们看到的接触感染工，哇，那估计到底那个中间虽小，你抵抗力不好，你就被得到，他不是，他超过一半的人确诊，所以到底有没有可能？当然，这个洗火锅这个不见得跟气凝胶有关，因为它很近嘛。对不对？可是你说如果是一个通常火锅如果围炉的话，座位也很近。对，所以到底是熟食的饮用过程，还是因为座位靠得很近，讲话的飞沫传染啊？对，可是19个人哦，就不可能是全部在旁边，对不对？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，如果要跨过桌子，就会超过2公尺，因为它是火锅，而19个人的桌子或者是10个人的桌子的话，可能就有困难。那这个火锅本身的烟有没有提供做成一个？把病毒变成气凝胶的一个动力，这个应该要去考虑了。所以我会觉得说，这个当口而这个至少你看到中国大陆的数据哦，它到现在也有26%的人，不但没有武汉旅游史，也没有武汉人的接触史，对，可是他一样得到了这个东西。那到底会不会是接触哦？比如说你去摸着电梯的东西，这一个可能性。那你有没有另外一个可能性说，就是说，真的气凝胶真的是已经在发生的问题？那当然不是说要把所有人都要去戴这个 N95 的口罩了。可是如果你知道这一点的话，我赞成李医师讲法，就是你在减低大家群聚的
在一起的这些任何的活动嘛，不管是上学集会、春酒，不过现在我这样讲，那个旅馆老那个餐厅老板大概气死了啦。对，而且我昨天前天去一家餐厅晚上吃饭，那个餐厅里面只有我一个人，我们一桌人三个人啊，然后那个餐厅只有你们那一桌了。对，没有，是讲有三十哦，大陆。台湾的餐厅多多去搞关一下，我知道，不要太恐慌。不过坦白讲，真的讲到这个东西哦，就要回忆起这个一个伟大的动物，叫什么叫做蝙蝠了。你会发现我们不管讲什么病啊，最近的病都会讲到蝙蝠。对对对，你不管伊波啦、SARS 啊、MERS 啊，现在这次新型冠状病毒都讲到蝙蝠。那蝙蝠为什么那么倒霉？你知道吗？因为蝙蝠通常不咬人，你知道吗？那它为什么那么倒霉？那有一个说法啦，他说蝙蝠它本身是可以感染冠状病毒不生病了，那不生病它就可以做搅拌瓶嘛？搅拌瓶就不能破的才叫搅拌瓶嘛？你一进去就破掉就不能做搅拌瓶，所以你感染两种冠状病毒啊又不生病，它在里面两种冠状病毒就交配，为什么它不生病？当然有另外一种说法啦，就是说因为蝙蝠好像是介于我们的恒温动物跟变温动物之间的，它在飞行的时候听说体温会拉到40度，所以它等于间断的在做人类的发烧这个动作。那我们也知道，我们不管什么细菌的传染病、病毒的传染病，只要发烧就可以暂时抑制这一个微生物嘛。就像以色列做的研究，把那个尿路感染的一组人，跟直接用抗生素跟直接用泡热水热浴，结果一样，效果是一样的。所以你现在提醒大家多多洗热水澡吗？对。那研究还不够，所以各位观众不是只有洗手洗到满，热水澡也可以早晚冲一下，是这样吗？那以色列研究还不只是有尿路感染，还做了个肺炎研究。那后来有人问说，那个教授说，那你要不要以后多靠这种方法来治疗你所有的病人？他说不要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给人家泡了40度的热水，而且一泡半个钟头，很不舒服啊。那中间还有一例哦，泡一泡之后他头昏的捆起，你知道，头一偏，结果。呛到，吸到那个热水，那就呛到，所以没有变成一个标准治疗。可是意思就是说，其实蝙蝠这个体质导致它有一个很特殊的地位。不过坦白讲，真的，即使他们大家要怪蝙蝠，你还帮蝙蝠讲一句话了。到目前，蝙蝠下面那一个东西从来没有找到过，对不对？对。你一直讲海南海鲜市场啊，他们在海鲜市场里面所有野生动物都采样了。到目前哪一个动物跟这个病毒一模一样？没有。没有啊。所以也许啦，也许。如果阴谋论来讲，对他搞不好只是要找一个替死鬼，用来掩盖另外一个事情了，这我不知道。不过这个是有可能。